我们齐了，然后呢？我们晚上得吃饭吧，但不知道吃啥晚上。主要是菜从哪儿来呀？仓库在哪里？仓库。这儿。这个小木屋啊。我们是可以随便挑吧？他应该不收费吧？也别挑了，都拿着得了。可以放这里啊。有用吗？这个你觉得？这么小。我来拿一些，这可以吧？还有点小作用。对。走，出发。做2个炒菜。这是什么饼？什么饼啊？馍、馕。这是大饼子，不知道。给你们个建议，你们出去玩会儿。我出去玩。我就结束了，我就洗碗吧。我真是帮不上什么忙，我在那碍手碍脚的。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吗？不用，静候佳音。OK。给你们伴奏。切菜的声音很好听。再来一点油。我欧了啊！我也欧了。你们为什么做这些？感觉这么像样，真的。就没事，自己就做就行。你喜欢独处吗？我喜欢独处，对。但是我的工作方式是要跟人交流。我觉得人哥应该是 E 人。测完之后是个 I 人。你是 I 人啊？啊！但测到最后，我发现那个题有点让我麻木了。还有一些问题清晰，答案模棱两可。后来我觉得，我就看状态吧，看今天星期几。一般周末的话，可能是1。开整。2分钟一个菜。来，小生抽，好了，煸上啊。看一下以前的桃花坞。桃花坞你们觉得好看吗？好看啊，不然怎么接呢？是啊，瞧你问的。不知道第4集好不好看？我桃花坞。我们不是第4季吗？对吗？对，我们是第4季。他就是说不知道我们的好不好看。肯定特好看。对，必须的。是的，他刘海剪了，非得特效给他加一个。剪短了，他以前是留了一个长的在这儿吧？啊，是不是？啊，好像是对。徐志胜是哪里人啊？不知道，是东北口音吗？不是吧？他好像不是东北人。东北口音很容易被带起来呀。听他的口音像哪里人？我来搜。山东的。有点感觉哦，尤其山东的。啊，山东的。山东的。山东省济宁市。写这么全呀，把哪个村都写出来了。哪个村的？徐牛村。徐牛村。徐志胜来自徐牛村。吃饭喽！我们在客厅吃怎么样？哎，你不觉得做的很好看吗？是啊，这卖相贼好，我的跟妈饭馆呀！一个味儿啊！这太好看了吧，这也！是我真觉得我们可以开饭馆了。正好边看电视边吃。天哪！看着好温馨啊，这个。牛肉是吗？你做吧。对。啊，这个也很好吃。牛肉很好吃。他们现在在等丹姐。哦，就他们代表作有一点，自己说自己代表作。但是我记得每人要说一个自己的代表作。我们不要说代表作吧，我们说什么？说冷门的。然后所有人都不知道。我有代表作，卖面包。我是那个在东南亚炒河粉。哎，我卖印度煎饼的。岳麓山家卖炒粉的。我在甜品店做咖喱饭。出门在外，身份都是自己给的。1米一定要射牛一把，真的要争口气，一定要射牛一次。对，他们好有斗志哦，我觉得我们几个还挺平静的。有吗？我们不是很动吗？一定要给对方一个下马威的这种气势，我们也没有这种。
经典谷仓为7人房，鲜活揽月为5人房，营养摘星为5人房。我选那个5人房，你们选哪个？你喜欢木头房叫什么？5个人的房间和7个人的房间。为什么我听不懂？听不懂他说话。我每次交流有障碍。一个太南，一个太北。他这为什么这么多选择？然后我们为什么只有这样？不同的规则。不是因为在东北嘛，要入乡随俗嘛，他们都是睡大棚。好吧。然后把这个冲，你负责把这个擦干，把它放进去。好。怎么感觉明天他们来，我们是老屋民，他们是农民？睡吧。加红糖会好吃一些。熟，不熟啊，没煮熟啊，还是硬的。咋整？那还能吃吗？有点夹生，应该可以吧？没问题。不是，在老屋民再不来，我们聊天就开始自言自语了。准备出发，走喽！我不是猪。这个游戏我真不会玩。义正言辞的，我不是人。来一把，来一把。哎呦，来，你们俩单挑一下。我不是猪，我不是狗，我是人。我不是猪，我不是狗，我是人。我不是猪，我不是狗，我是人。我是人，我不是。你到底是什么？单挑一把，哥哥。我不是猪，我不是狗，我是人。我不是狗。你可错了。啥也不是，哦你俩。对不起啊。哎，这游戏是不是挺难的？这游戏是挺难的。都没睡啊。刚睡醒，睡醒了。那么，别那么了，哥哥，歇会儿。我们要开始认识新屋民了。请隆重的见面。到了，就这儿了。糖是真的糖葫芦吧？到了，慢一点。我真的囤货品，而且最喜欢囤就是护肤品。我也是。我现在如果没有工作的话，我基本上就是在家里我都不化妆，所以我用不上那些化妆品。但我护肤品我真的太喜欢了。那你都用什么？一步一步的，我想知道一下。就首先你卸妆，你肯定就是得用那个卸眼睛的嘛，然后再卸一个卸脸的。然后呢，是拿水卸的。我还有一个卸妆膏，卸妆膏就是这样乳霜，卸完以后再用洗面奶，用完洗面奶以后就是那个我要敷面膜嘛。我敷面膜先有一层精油打底，精油打底完了以后，我还有一个涂面膜做那个夹层，然后再敷上眼膜，再敷上那个外面那个膜，把这个东西擦掉。我不过水洗，擦掉完以后直接再上水。啊，还要上水？从水再来一遍，水、眼部精华，然后眼霜、精华、面霜，再一个瘦脸面膜，基本上晚上就可以了。相形见绌没，三姐？感觉自己挺繁琐的，正常来说是吧？哦，真是小巫见大巫了，是不？不是，我是喜欢研究这些东西，而且我就经常就是在网上就是各种软件呀，我要刷到什么最近很多人在推荐的，或者说最近感觉很火的，我就一定要买回来试。来吧，过来吧。这还是按昨天的牌吗？还是昨天的配置啊？不会啊，重新分队啊。抽不，我们非要以昨天的阵容战胜你们，非要是吧？那就恭敬不如从命了。但很难啊！我昨天已经是我最差的状态了。但是你要记得报牌行吗？好。我和弟弟一向是后来者居上，我们不骄不躁，稳定发挥，不哭不闹，一步一脚印。我们对，他们这不行。对 K，等会儿你能管啊？走你，单走啊？杀去。独立思考。行，你能管我把牌吃了？准备吧，快点儿！
我要不了，你要不了，你搁那儿装啥呢？还有3张啊，我就打不过。玩我心跳呢。打！我俩强势反知趣儿媳妇。宝贝儿们，吃饭了。哎呀，然后今天不是那个新月过生日嘛，给他订了个蛋糕。哇塞！哦，哇，这么漂亮！漂亮吧？哇哇！快给你戴上。谢谢。祝你22岁生日快乐！谢谢。啊，来吧！祝你生日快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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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谢谢各位。生日快乐！哎呦，真挺好吃的。是不是挺好吃的？真挺好吃。哎，怎么挣钱啊？你们那个电台？就是我们干活，他们给发工资，给发钱。 OK。咱有点透露商业机密了。看似人科在问，其实在学了。明天760横空出世。明天你进650，他去5条人。来，你唱一个。啊，真爱上了阿强。5条人的乐迷朋友们，你们受苦了。可以的，对，是吧？对，上次在民谣的时候你唱得很好。你唱歌别有一番滋味，挺有味儿，是吗？挺有味儿。别有滋味，还是别有一番滋味？你唱歌别有滋味，别有。咱要不出去聊天吧？走吧，拍摄了。确实，你们有人想唱歌的吗？哎，狼人杀什么的行吗？我可以当法官。当法官吧。行吧，我来。法官吧，来吧，玩一局吧，整一把。我当副法官，法官助理，好不好？行，好不好？行。错开。我知道那个猎人的话，只有白天。你这个很厉害。准备好了吗，朋友们？现在请闭眼。狼人请睁眼。狼人请互相确认身份。女巫请睁眼。今天晚上死了，请问你要解救他吗？女巫请闭眼。预言家请睁眼。预言家请睁眼。请问你今天晚上要查验谁的身份呢？预言家请闭眼。好，天亮了。今天晚上是一个平安夜，那从哥哥先开始吧。好，我是个平民，我感觉我昨天晚上被杀了，又被女巫救了，过。我也是张平民牌，过。我是个没有身份的牌，没有睁眼，昨晚上一晚上。我是好人。不是，我真是好人，我就是长得坏而已。我这次真的没有身份。平民过。我是平民，然后过。你就是平民。我也是个平民。那都多少个平民坑了？我不相信啊。那咱们8个平民里面肯定是有狼的嘛。我有点身份，但我先暂时不说啊。不知道我是啥，但我听说我挺厉害的。你说这个人家会杀你的啊？不会吧？会，我不厉害。对，对。我个人听下来的感觉，我觉得吉娜跟梦姐肯定是好人。好，都发言完了，那咱们要归票了。3、2、1，请投票。投龙哥的4票，投王哥的3票。那龙哥就，我是猎人，我是猎人。注意一下这2个人嘛，但我不带走。过，天黑请闭眼。狼人请睁眼。狼人请杀人。
预言家请睁眼。预言家请睁眼。预言家请睁眼。请问你要验谁的身份呢？哥有点刺耳。行了，可以了。今天晚上要查验谁的身份呢？他是。好，预言家请闭眼。好，天亮。今天晚上死的是吉娜姐。你发现谁是好人谁是坏人了吗？我啥也没发现呢，问题是一直都闭着眼睛啊。娜姐，你的信息对我们好人来说很重要。对，真的。你看到谁是好人谁是坏人，你要报出来。因为你是好人，你要带好人走向胜利的。对，所以你要给我们信息。你是神，好人里面的大哥，你是。对，真的。对，很你重要。说说，你聊聊。不能隐藏了。我哪知道谁是好人呐？刚刚有验到这个吗？这个谁这样？我可以说吗？可以。就你。我。好的，首先啊，吉娜肯定是铁预言家了，因为有这个新手光环嘛啊，然后就是他肯定板上钉钉的了。那肯定这把是投王传君出去嘛，没毛病吧？我在第一轮投票的，在他们俩的 battle 的过程中，我观察到一个情况，那就是投给龙哥的人是问题比较大的，因为龙哥是匹狼，那么狼的队友一定就会去投他队友的对手人，所以投给龙哥票的人是很有问题的。我现在记得就有沈月。对，汗流浃背了，这会儿已经绷不住了，啊！你，刚开始有8个平民，如果平民都是闭眼玩家的话，你们那些坚定的投给对面的人的，你们到底是平民还是睁眼玩家呢？对吧？所以这一轮安排任务啊，这一轮那个先可以把军哥投出去了。其次，我觉得沈月的现在问题是最大的。然后女巫，你可以在这个投给龙哥这些人里面选一个投死。我完全同意王鹤棣的说法，我自己报废，好吗？稍等，还配乐吗？配。你也别太迟延了 ，OK， 太尖锐了，柔和点。好，你们继续啊。好了，stop， 天请闭眼。好，开始。真难摆弄啊，这帮人。对你不用闭眼了，你马上就能发现谁是狼。天黑请闭眼。闭了，都闭上了啊了。天亮。谁死了？今晚死的是辣姐和梦姐。梦姐就是我。我死了，没有遗言了。从沈月开始。你们不都觉得我嫌疑大，为啥不杀我呀？因为你没自杀呗。认识我呀？你这抱狼式发言，你这真是。我不知道该怎么说话。这把我们先把月月投出去吧。这轮先出沈月吧，过。3、2、1，请投票。沈月4票。天黑请闭眼。天亮。今天晚上死的是王子琪。就我们4个人了，里面还有一匹狼呗。这就最后一局决赛圈了呗。我觉得现在女巫可以开始爆了，说出自己的饮水。我觉得是她。我是女巫。新月刚刚的那个发言有一直在找女巫的那个意思，所以我觉得她是狼的可能性会大一些。再就是剩下2个人里面去找，如果有女巫的话。我现在感觉弟弟很可以，因为弟弟如果作为平民能力这么强，他在分析所有的人的时候，但是狼就是死活不杀他。我都帮好人盘出多少匹狼了，我还是狼。这铁狼自爆了吧？铁狼了吧？我把他给聊自爆了。小山在我这儿前面一直都是好人面比较做好，我觉得是新月啊，我是平民，希望你能相信我。女巫过。3、2。给点时间，好，思考吧。你们俩投吧。我受不了了，哥。反正你们俩背锅。哎呀，徐志胜好笨啊，聪明人设崩塌了，徐志胜。我为什么要活到现在？那我给你个建议，你弃票让他来选。我弃票，哥。赢了你就是英雄，输了你就背锅。徐志胜，你今天一天我今天干啥呢？我今天。
咱们这个刚刚第一轮啊，高燃 BGM， 哥哥来一个那种突然恍然大悟的那种音乐。来，我们俩把这个牌放这儿，他指完我们给他看。哎呦，来。我真气死了！谢谢了，圣子，我们老家族永远爱你。我气得腿有点抖。你就说说你为什么就是会投我？你就是太聪明了。行吧，我接受这个理由。我不认为一个平民会有这么多信息。行，我接受这个理由。睡觉吧。走嘞，回去睡觉嘞。还行，挺有意思的。你别看大家都是新手啊，但是还别有一番滋味玩的。走了，晚安。走吧，拜拜。晚安。我起老早了。你化妆要4个小时。梦姐化妆前90斤，化妆后95斤。孟子一化妆要12个小时。我的妈呀！哥哥怎么这么说妹妹？可以拍照吗？走。之前，哈哈哈，可以，非常美丽。给你来几张，好好看啊！对不起啊，哥哥，我发现我有神奇的特异能力。你把这个洗。不是你，来，再给我洗。没意思，没啥意思，给你表演没啥意思。我一会儿就给梦姐表演，梦姐一般看不明白。红桃十。又来了。你这在又新学的什么花样啊？咋回事啊？他的求知。我梦姐是后调很长。刚好天气晴朗，桃花又开放，刚好安静的窗，落一束晨光，刚好你的脸上有温柔荡漾，刚好人海茫茫，我们正相望，我们飞。浪漫的开端，是夏意融化了铠甲的冰川。看浮云，看飞鸟，看落日渐浅，看这烟火里藏着的。